童识字卡 AI 动态配音，嘎嘎黑科技，不但可以生成对应的仿生音效，它就是鹦鹉。歌曲伴奏也轻松拿捏。咱们直接看演示。第一步，下边对话框里输入需求，让微软机器人写出中英对照表，一堆让 AI 生成对应的中英文画面。第二步，点左上角方块按钮，上传前后帧画面，点生成，分镜头就完事儿了。第三步，点左上角大方块按钮，上传视频，直接生成对应的仿生音效，最后加上 AI 的原创歌曲。就是火车，对，就是火车。